国民党今天上午召开工作会议，决定17号星期六下午在国父纪念馆召开临时全代会，全国瞩目的换柱风暴即将正面对决。临时全代会的时间会在10月17日星期六的下午2点钟，地点在国父纪念馆，主题呢就是凝聚共识，团结胜选。党代表将要讨论是否要废止立法院副院长洪秀柱的总统提名资格，改由党主席朱立伦参选。外传海外党代表认为时间太匆促，恐怕会影响公平性。林益华特别强调，根据人团法的精神，只要开会前一天通知，就完全符合法律规定。